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的频道呢是要记录，要带哈尼去游泳。哈尼，你会游泳吗？你会不会游泳？然后这是我第一次带哈尼去游泳，都是听说说狗狗好像天生就会游泳。然后因为我们家哈尼呢，他生性胆小，怕生怕狗，反正就是他是一个很不会交际的狗。因为我之前看了我朋友带他们家的狗去游泳，我就觉得说哈尼如果我带哈尼去的话一定会很有趣，我想说今天就顺便来录一个带哈尼去游泳的 vlog。 那请问一下今天的主角你有什么看法？好，他说他非常开心。而今天呢一起去的朋友就是一样的朋友，嗨，这是去纽约的朋友，这是莱恩妈妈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接表妹的路上。 Honey 开不开心？我们现在到那个狗狗用应该是博真的，然后一个工作人员都没有，我们要跟谁接洽？去里面吧，后面没有开啊。我已经又打电话来了，陈慧把哈尼，试着想要当朋友的 Nike 带出来了，对，可是他们无法当朋友，无法交往。而且你要看他的，他的超夸张的，红的吧，雪花飘，超夸张！你怎么掉毛掉那么夸张啊？下水前他们说要先冲干净，我们冲好了，而他们这边都还有附设温水。温水，哈尼准备好了吗？跑掉，我准备好了，滴滴滴滴，我们现在要准备下水，然后刚刚我们穿了这个塑胶，还好有这个，你看后面，我们工作人员，这是我们新的工作人员，哈尼来，哈尼到。他在看，他在一直看他，好好笑。所以我要拿这个浮板吗？我会被滑倒啊！没事。好，你坐下来，坐下来。对。真的。你看他，你看人家多淡定。要抬点。好 ，OK。来。哈尼坐下 ，sit。哈尼 sit。坐下。哈尼 sit。正常的嘛，正常。坐下，不然你要。哎，他正常的嘛，正常。坐下，不然你要。哎，他翻车了。你口回来，你坐下，翻车。他坐下了，我们看着镜头好吗？哈尼。好可爱啊！两个都在发抖，因为很冷。我也在发抖，因为我也很冷。哎，好冷。来了，我们来游个泳。那我们也可以游泳吗？啊，好可爱，好可爱啊！有什么感想吗？完全不是开心的一天啊，好狼狈哦。Nike 比较开心，有 Nike， 哎，Nike 会找镜头哎，好帅啊 ！For Nike， 好 ，Go。孩子来游泳，因为他站不稳，所以他是孩子不爱游泳，站的任务失败。我还抱有一个期待，是我的狗会下来找你。飞奔，你从那边上来看，它会不会这样冲过去找？Nike 想要上浮板哎，很好笑。好了，我就不勉强它游泳，我们去要把你洗干净，然后吹干带回家了 ，Go。哈尼非常的爱妈妈，只是非常的不爱游泳。我本来以为他会很享受在水里面游泳的感觉，可是没想到
他只爱的是妈妈，不爱游泳。哦哦，对不对？怎么办？还要去游泳吗？去游泳！你太胖了。塔宁呢？他是有一年我去拍一部戏的时候，然后我在斗六的休息站捡到他的，他那时候才3个月吧，这么小。然后呢，他那时候呢捡到他的时候，他是黄狗嘛，然后我们一直以为塔宁是一只灰狗，我们想说哦，这只小灰狗很可爱，就洗完澡发现它是一只小黄狗。塔宁这边、这边跟头顶这边都有伤，是捡到它的时候，就是它就已经有那些伤口。原本一开始啊，我爸妈不让我养它，然后我就说，哎呀，我在帮它找主人，等我找到适合的主人，我就会把它送给人家。那后来呢，时间久了，我爸妈就不准我送给人家了，因为它真的是太可爱了呀。然后那时候。我记得我还说，爸爸妈妈那个，他捡到的时候这么小，可是送到我家的时候已经差不多，就是小狗长很快，已经差不多这么大，然后长得超级可爱，超级贴心。然后这种是我现在我爸回家是只会找狗，不会找我们，然后每天都跟我们说，现在只有狗狗会理我，会迎接我，我们三个小孩都不会迎接他，他现在是我们家的宝贝，你知道吗？我妈妈啊，跟我们视讯啊。还有娜娜跟弟弟平常在国外跟我们视频，看到我们就是嗨，然后每一个人看到塔尼就是嗨的，超夸张。然后塔尼啊，他其实不太亲狗，他比较亲人。然后呢，他唯一的好朋友就是我们家邻居叫阿福阿法，跟我们家捡回来的猫。就我们家猫也是有一天我在我们家楼下不知道徘徊一下，然后就发现有一只猫，然后我就走过去，我们家猫咪让我把它抱起来，超级亲人的野猫。塔尼跟它超级好，他们是 Musky， 或者是看我们家猫跟我们家狗玩在一起的时候，真的是超疗愈的。不，你找到新家了，你找到你的新家了。棒棒棒棒！哎哎，宝贝，哎 ，Honey， 小可爱，两个小。